女人将金苹果塞入地下，下一秒巨大的藤蔓拔地而出，并且迅速向城市蔓延。很快整个城市布满了藤蔓，正当人们以为安全的时候，藤蔓中出现众多鼓包，随着鼓包的破裂，数不清的怪物从中产生，这才是噩梦的开始。怪物开始袭击人类，他们力大无穷，刀枪不入，而种下这怪物藤蔓的女人居然是传说中的神。就在一周之前，他们来到一家博物馆，这里存放着一根断掉的法杖。两人推开玻璃罩，当他们触碰到法杖时，仿佛触电一般，身体内充满了力量。保安想要上前阻止，然而女人只是在他耳边轻语，他就宛如丧尸一般，将咒语不断念给周围的人，咒语仿佛病毒快速传播，现场顿时乱作一团。白发女人手掌一挥，一座雕塑化为灰烬，在场馆内刮起一阵沙尘暴。等烟雾散去，所有的人类都被变成雕塑。两人大摇大摆地离开，他们回到神殿，想办法修复断掉的法杖，而制作法杖的巫师已经被他们抓住。由于法杖是被沙赞所折断，所以想要修复还需要沙赞的力量。面对女人的威胁，巫师拒绝帮助他们，然而这可由不得他。只见黑发女人在巫师耳边低语，利用心灵操控的力量，还是让巫师念出了那句咒语。烟雾散去，法杖被成功修复，巫师还想趁其不备夺回法杖，然而他根本争不过女人，只抠下来一小块木屑。到了晚上，巫师忍着剧痛拔出木屑，随后施展咒语提醒这一任的沙赞比利，危险即将来临。然而此时的比利正在梦中跟自己的女神神奇女侠约会，比利正对着她深情告白，眼看就要亲上时，神奇女侠的脸突然变成了巫师，这个把比利吓了一跳。巫师告诉比利，阿特拉斯的女儿就要来了，然而他话还没说完，突然有一股雷电带走了巫师。比利也在梦中惊醒，他召集自己的兄弟姐妹开会，根据他查到的信息，阿特拉斯是希腊神话中的泰坦巨神，他的女儿也同样拥有可怕的力量，可惜找不到更多的资料。幸好他们的秘密基地内有图书馆，通过询问神笔，他们迅速找出关于阿特拉斯女儿的资料，居然还意外得知他们力量的来源。当初巫师制造了法杖，并通过他窃取了众神的力量，将神界与凡间隔离开，理论上众神是无法来到人间的。可惜在之前的战斗中，比利将沙赞的力量分给众人后，还顺带折断了法杖，导致神界通往人间的通道被打开，他们就顺利来到人间。恰好电视在播放新闻，他们看到两人的面貌，知道这一切都是真的。而且还有更糟糕的事情，阿特拉斯其实还有第三个女儿。比利突然意识到不对，他的弟弟弗莱迪没有来开会，而且最近还新认识了一个美女。其实比利的猜测不错，跟弗莱迪约会的美女正是三姐妹中的老三。此时弗莱迪正化身沙赞泡妞，正当他疯狂夸赞自己时，老大老二突然出现，一掌将他拍飞。弗莱迪正要起身打架，没想到老大用法杖攻击，让他瞬间变回了原样。弗莱迪不信邪，还想继续变身，然而他的神力已经被剥夺。此时一位老师走上天台，弗莱德恳求他们不要伤害老师，然而老二根本不听，对老师使用咒语，让他自己从楼顶跳下。弗莱迪正要开门离开，结果老三施展神力，瞬间将地面翻转，弗莱迪根本逃不掉。在这关键时刻，比利向着大楼飞来，老三再次施展神力，大楼仿佛有了生命，对比利重重包围。比利灵活躲闪，然而下一秒，其余的兄弟姐妹陆续赶来。老二见状还想故技重施，却被良心未泯的老三阻止。老大挟持住弗莱迪，随后施展法术离开，还威胁他们不准跟来。众人担心他的性命，不敢轻举妄动，只有比利猛然冲向天空。然而老大丝毫不惧，老大念动咒语，一道巨大的屏障缓缓展开，将整座城市都隔绝起来。比利也没能逃出去，无论他如何击打，屏障都牢不可破。弗莱迪被带到神殿，跟巫师关在一起。另一边的比利一行人也在积极讨论如何救出弗莱迪。经过查阅书籍，他们得知这三姐妹的神力十分强大，以他们目前的实力根本不是对手。比利出了个馊主意，不如先跟他们谈判，提出用神力交换弗莱迪。他们找出魔法纸张，由神笔写下书信，纸张则变成纸鹤飞走。此时的弗莱迪正被他们审问，老二利用神力操控他，想让他说出其他人的下落，却没想到弗莱迪意志坚定，宁愿承受巨大痛苦也不肯出卖兄弟。就在这时候，纸鹤飞到了老大手中，看到他们主动送上门，老大自然同意。老二则直接将弗莱迪和巫师扔进深渊，这里一片漆黑，突然出现一道亮光，那居然是一头巨龙。当他们看到巨龙的一刹那，顿时被吓得不敢动弹。就在他们要被攻击时，一道墙壁突然出现，周身的景色也逐渐发生变化，原来是老三救了他们。老三告诉他们，巨龙全身都能发出让人恐惧的神力，没有凡人可以抵抗，他们还是尽快离开吧。
老三还给他们指明了逃跑路线，弗莱迪则仿佛瞬间坠入爱河。另一边的比利则成功跟老大见面，两人一番交谈，不出意外的谈崩了。比利一声呼喊，其余四人纷纷出现，然而还不等他高兴，老二就突然从背后偷袭，小胖瞬间失去神力，尤金和黑妹迎战老大，却被他用神力定身。比利立刻出手将老大砸进地下室，两人展开大战，谁知玛丽和黑妹不讲武德，用超高速将老大撞倒，老大则操控电缆牢牢捆住玛丽和黑妹，随后一把抓起比利，仿佛扔玩具一般将他甩来甩去，接着用神力组成一颗巨球，比利找准时机迅速跟他互换，果然将老大砸晕。五人带着昏倒的老大回到基地，将他关在牢狱中，同时准备再次写信提出交换人质，岂料这正中老大的下怀，监牢被老大破坏，他真正的目标其实是这颗黑苹果。老大乘坐传送门离开，此时弗莱迪和巫师也正巧走到门外，他们急忙躲了起来，看着老大拿着黑苹果出现，老大施展咒术，黑苹果逐渐褪色，最终变成了金苹果。巫师一眼就认出这是生命之树的果实，只要种在土壤中就能重塑神界。面对如此危险的道具，两人决定将它偷回来。谁知此时神殿内的三姐妹开始争吵，老二试图用金苹果毁灭凡间，但老大老三坚决不同意。就在他们争吵时，屋外的两人一番商议，决定让腿脚不好的弗莱迪去偷。弗莱迪小心翼翼连滚带爬，总算成功拿到金苹果，结果还是出了意外，他被三人发现，老大拿起法杖就要解决他，幸好比利及时出现夺回了法杖，结果下一秒就被老二拿回。弗莱迪趁机伸出拐杖念动咒语，成功取回神力，随后带着巫师离开。面对他们的行为，老二愤怒不已，居然召唤出了巨龙。几人走出秘密基地，恰好闯入父母的房间，随后向他们解释了自己的身份。巨龙冲破屋顶来到凡间，几人带着父母撤离，然而巨龙紧随其后，老二乘坐在巨龙背后，趁机使用法杖收回了尤金和黑妹的神力，弗莱迪也没能逃过，他奋力将金苹果扔给比利，比利则借此吸引巨龙的注意力。玛丽趁机带着金苹果飞走，巨龙在后紧追不舍，玛丽一时不察被法杖击中，随即从万米高空落下，比利只好飞去营救，但金苹果却因此落入老二手中。他来到一个体育场，将金苹果塞进土壤，生命树瞬间疯长，藤蔓向城市扩张，很快将城市笼罩。更可怕的事发生了，藤蔓中孕育出众多怪物，狮鹫鸟怪牛头人，怪物开始在城市肆虐，人类死伤惨重。此时老三出现，他告诉众人，凡间的土地无法让生命树正常生长，只会不断吞噬凡间，并孕育出众多怪物。经此一事，老三早已爱上弗莱迪，两人深情一吻后，老三就赶去阻止老二灭世。比利为了拯救世界决定挺身而出，妈妈则让他变回原形，并与他深情拥抱，他永远是父母的骄傲。比利明白了身上的重担，随着一声咒语，他再次变身出发。另一边的三姐妹也开始争吵，生命树没有足够的能量，已经开始枯萎。老三声称他们的目的是重建神界，并不是毁灭人间。然而老二却有不同的看法，他对人类厌恶至极，不如趁此机会将人类彻底毁灭。老大也不认同老二的想法，然而下一秒，他的身体就被直接贯穿。老二早就对老大不满，现在他才是真正的主宰。老三见状，立刻施展神力逃跑。正当他以为安全时，一道雷电袭来，正好击中他，而他掌心的印记也随之消失。原来老二收回了他的神力。至于巫师这边也在想办法，怎样才能对付怪物，而神笔给出了回答，万兽之王可以驱赶怪物。而所谓的万兽之王其实就是神话中的独角兽。得知独角兽爱吃鲜果，黑妹顿时有了主意，带着众人离开。比利还在跟老二苦战，他释放出雷霆，却被老二的法杖吸收。就在他们战斗时，黑妹一行人已经找到地下车库，独角兽刚刚诞生就猛然冲向众人。黑妹一脸的自信，随即扔出彩虹糖，没想到这真的有用，独角兽就这样被驯服。随着他一声喊叫，数十只独角兽从街上走来，他们的反击要开始了。在独角兽的威慑下，怪物们纷纷逃窜，比利找到了老大，此时他已经奄奄一息。比利不知如何是好，试探性地用出雷霆，没想到真的有用，让老大暂时活了过来。他提出了自己的意见，法杖可以吸收雷霆，就仿佛能源电池一般，如果能突然注入大量能量，法杖就会像炸弹一样爆炸。老大告诉比利，这股能量太强大，会毁灭屏障内全部的东西。比利则根本不在乎，这就是他的决心。老大同意从旁协助。此时另一边的巨龙还在疯狂破坏，老三还想挺身制止，无奈他现在毫无神力，瞬间被巨龙的恐惧之力吓倒，眼看他就要丧命，
弗莱迪居然以凡人之躯抵抗住庞大的恐惧之力，紧紧搂住老三。就在两人要被吃掉时，巨龙突然后退，原来是比利及时赶到，他趁着老二分神直接夺走了法杖，随后吸引巨龙离开，一路将其引到生命树旁。而老大也在此时动手，屏障逐渐收缩，最终只困住老二和比利。老二命令巨龙喷射火焰，然而却始终无法突破屏障。比利和弗莱迪做了告别，随后开始动手。大量的雷霆在屏障内聚集，被法杖通通吸收。巨龙向他喷出烈焰，也被比利用法杖吸收。他一边躲避巨龙袭击，另一边还在用法杖吸收力量。比利挺身前去，用法杖抵住巨龙，喊出了最后一句。随着法杖能量过载，屏障内发生巨大的爆炸，老大终于魂归天际，屏障随之消失。等烟雾散去，生命树化为了灰烬，诞生的众多怪物也变成了树叶，巨龙和老二也同时丧命。众人疯狂地寻找比利，最终在一片废墟中找到了他。面对他舍己为人的伟大品格，巫师破例将他安葬在神殿。法杖的能量被耗尽，要想重新启动，除非有神力的注入，可惜现在世间已经没有神的存在。这时，神奇女侠戴安娜作为宙斯的女儿，她自然继承了一部分神力。只见她举起权杖，随着一阵电光闪起，法杖被重新启动，神殿呈现出一片生机，老三的神力也被恢复。此时地下突然伸出一只手，原来比利被复活了，众人拥抱在一起。比利看到梦中女神出现，顿时话都说不利索。神奇女侠微微一笑，随后离开了神殿。时间来到一个月后，比利一家正和和美美的吃饭，突然有人敲响房门，没想到竟然是巫师。他现在换了个造型，准备环游世界，此行正是跟他们告别。虽然这次的危机成功解除，但仍有危险潜伏，不过不用担心，沙赞永远保护大家的安全。